大家好，我是沙桑。前几天网络上有一起关于博君一笑 CP 粉的事件，四季豆事件让我们看到 CP 粉内部的一些问题，包括很多在227事件以后才接触到博君一笑的 CP 粉，很多人都感觉这个圈子的气氛非常的奇怪，经常有一些互相撕扯的感觉。这期视频我们就回到最初刻博君一笑的那个夏天，CP 粉在那段时期究竟经历了什么？导致后面 CP 粉的内部呢产生了这样一种撕扯的状态。这期内容我相信很多 CP 粉在网络上是没有看到过的。首先呢，我还是要跟不了解四季豆这起事件的朋友呢介绍一下。四季豆是一个博君一笑的 CP 粉，他在微博上有1万多的粉丝。他主要的工作呢是做肖战和王一博的泥塑视频。他自己呢号称自己不是泥塑粉。因为泥塑粉和 CP 粉一样，本来呢就饱受争议。泥塑粉就是把自己的正主想象成女性，他们自己想象成男性，想象成正主的男朋友，这样的一类粉丝就是泥塑粉。四季豆做的视频里呢，都是把肖战和王一博的头像呢安到一些女性身上。四季豆出事的作品呢，是把肖战的头像安到了《西游记》上面，其中呢有唐僧和女儿国的国王。举动呢就被227的黑子给搬运了，用来指责肖战和肖战粉丝。事情发生以后呢，四季豆就受到了指责，227方面就指责肖战粉丝去网暴四季豆。但是四季豆艾特的几个所谓骂他的账号呢，有4位是博君一笑的 CP 粉，还有1位属性不太清楚。四季豆的这个事件为什么上热搜？四季豆本身呢是一个怀着双胞胎的孕妇，后来有一个孩子夭折，四季豆将责任归结到了指责他的人身上，因此这件事情就被闹得沸沸扬扬。这件事情本身是一起悲剧，无论再客观再公正的评价，在悲剧面前呢都会显得冷漠，因此我们是不方便去评价四季豆和四季豆这起事件的。甚至从四季豆发出的对话中，我们也没有看到有辱骂的词汇在里边。很多网友也是让四季豆报警，到今天四季豆删掉了微博，他也没有采取报警处理，也没有发出更多的有效证据去证明有一些人在辱骂他。且我个人认为，酿成这则悲剧的主要原因是他不小心在厕所里摔倒。不管四季豆是否在现实中真实存在，但是这个账号被扒以后呢，也是暴露出了 CP 粉的一些问题。四季豆作为 CP 粉呢，在肖战和王一博的超话里的贡献积分呢，完全是不一样的。四季豆在王一博超话里呢贡献了693分，在肖战这边是没有任何积分贡献。在四季豆之后又扒出了很多类似这种情况的账号。CP 粉对待肖战和王一博态度的不同，在很多人的心目中可能会觉得是伪粉的问题，很多人会觉得肖战伪粉对 CP 粉呢过于仇视，因此才让某些 CP 粉留下了心结。是事实并非如此，要涉及到 CP 粉，不管是肖战的伪粉还是王一博的伪粉，对于 CP 粉的态度都是相同的。CP 粉对待肖战和王一博心境的不同，主要是博君一笑在之前经历过一些事情，因为这些事情呢发生在《陈情令》播出的时候，很多新的 CP 粉对这些事情是毫不知情。9年的夏天，在《陈情令》火爆播出的时候，剧中的望线 CP 慢慢的转移到克真人博君一笑上。在《陈情令》大结局之前的几天呢，发生了一些事情。当时《陈情令》大结局呢，会员是8月14号，会员呢再推迟1周。8月10号这一天，肖战发了一个 vlog， 为8月10号是肖战进组余生请多指教。当时的《陈情令》呢也即将大结局，是8月7号《陈情令》的点播呢就已经大结局了。所以在8月10号的这一天，且当时的背景是肖战刚刚从国外回来，网上出现了一些黑粉在攻击肖战。当时江浙沪的天气刚好又是刮风又下雨，肖战一个人在宾馆里非常的感伤，他自己呢就剪了这样一个视频，在诸多因素下制作的这个视频，在肖战粉丝心中产生了非常大的共鸣，而且更要命的是呢，他在 CP 粉的圈子里呢产生了轩然大波。这则视频里的文字在不同的群体看来呢就代表不同的意思。小飞侠关注的是告别阿令，肖战在文中讲的是保持炙热，坚持下去，获取前路未必是光明坦荡，但也一定充满无限可能。
热爱可抵岁月漫长，彼此保护从来不是说说而已。让我们一起变成更好的人吧，成为彼此的骄傲。小飞侠被感动呢，是因为这一些文字，是在 CP 粉的眼中，他们看到的是另外一些文字。这个夏天风起风止，一切又回归平静。当时 CP 粉课的堂一直都是夏天的风这首歌，风呢代表了那个夏天博君一笑的爱情。肖战的文字里出现了风起风止，短短的几个字把博君一笑的心都给揉碎了。肖战的视频发布以后，当时有一部分博君一笑的大粉呢就提出剧快播完了，博君一笑呢也要解绑了。一些博君一笑的大粉提出的解绑言论一出来，内就发生了大地震。在王一博粉丝的心目中，后来发生的事情呢被称为8天8夜。8天8夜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归结起来只有一件事情，就是王一博的恋情被频繁爆出。因为这几天王一博正好在珠海参加摩托车比赛，营销号爆料王一博在赛后跟某女一起逛街，而且呢有同款的牛头项链，有在飞机机舱的聊天图片，有后来的横店太阳花。因为王一博的这些爆料，导致当时的博君一笑呢直接解散。当时博君一笑的最大基地豆瓣客组呢是直接解散了，并且呢成立了新岁组，无数的 CP 粉脱粉。8月15号，当时博君一笑的很多大粉和普通粉都已经脱粉了。之后来博君一笑很快又重新被建立起来。博君一笑被重新建立起来以后，新的组织者和领导者于8月10号到8月15号这一系列事情一定要给一个合理解释啊！要知道他们重建家园，重新成为领导者，一定要对后来人有一个合理的解释。他们说之前博君一笑的管理呢都是纸粉，他们不会全心全意的嗑这对 CP 就是不是真的嗑 CP。他们虽然了解 CP 粉，但是呢不能够真正了解到他们的心理。对于王一博8天8夜的遭遇，他们呢也是将矛头对准了小飞侠。因为王一博被爆料之后呢，也是遭遇了一些人的抵制。王一博的遭遇包括肖战风起风止的发言，都让8月15号之后的 CP 粉呢对王一博产生了心疼的感觉，也生出了对肖战的责怪。随着《陈情令》这部剧的结束，博君一笑的内部呢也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。当时 CP 粉内部的权力更迭，大家因为外部环境产生的心境变化，是为后来 CP 粉的改变打下了基础。这以来 CP 粉的安利课堂视频呢也是源源不断，在号称端水大师的口号之下呢，也出现了一些区别对待。CP 粉留下圈地自萌的铁规矩呢早已经荡然无存。在跟肖战伪粉聊天的过程中呢，也听到他们吐露过心声。他们讲肖战伪粉的安利视频呢是做不过 CP 粉的，因为肖战后援会解散之后，很多的安利工作都是在肖战大粉的自发自愿下进行的。不管是国内的抖音还是海外的 YouTube， 我们都看到 CP 粉的安利视频呢多过肖战伪粉的视频。每天仍旧有不少的 CP 粉加入到博君一笑的团队，但是博君一笑早已经失去了灵魂，他们刻的都是一些东拼西凑的剪辑视频，领导他们的也早已经换成了别有用心的人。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在留言区留下自己的观点，记得点赞点订阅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